起来吃饭啦！来，然后先不要走啊，我吃饭了。这什么菜呀？八菜一汤，没办法，哥就这种实力。然后你先不要走啊，吃饭。我看你要做什么？不能再去吗？重点，重点是八菜一汤。赶紧吃饭。给我吃，今天我看得出来。来吃啊！哎呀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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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呀！来，这是我的，是你玩的肉。给我点，不抢。走开，这是我的。走开啊！是你玩的肉。怎么样？今天就给我吃完。不想吃吗？哎呀，我的天哪！